这台从清远拖车过来的奔驰 S 级，原本打算周末一家人去度假，没想到刚下高速就趴窝了。车主立马把车开到就近的店检查。4公子店说这是空气减震漏气了，这种情况修不了，只能两边都一起换新，报价3万多，同时还要等5天才能交车。车主想着地方都预定好了，等不了那么久，于是掏出手机，通过视频下方留言联系到我们。视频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以防下次急需时找不到了。如果是你，会选择维修还是换新呢？我们评论区讨论一下。